不为朋友圈而运动，不为赶时髦而运动，不为集赞而运动，不为新鲜感而运动，不为装备而运动，不为自拍而运动，不为比基尼而运动，不为负罪感而运动，不为垃圾食品而运动，不为别人的眼光而运动，不为跟风而运动，不为部署而运动，不为运动而运动。